很味。这个也不贵，2块钱一个。今天买了4个啊，20块钱啊。今天赶个早啊，去钓一下早口。其实现在也不算太早了，已经7点50了。现在去赶一下早口看，昨天还是可以的。现在我老婆他们都还没起来啊，我去钓鱼去了。出发！这鸡比我还起得早，昨天还是可以的，看看今天啊，早一点去。昨天去的比较晚啊，昨天去钓已经是10点钟了，9点多10点钟了。今天早一点，今天雾好大，你看看，连对面的山都看不到。今天早上的雾挺大的啊。先甩几杆看一下，可能要等这个雾散，还是有点冷的。早上只有5、6度。昨天铁板都挂的已经没什么了，今天装个亮片试一下。这个位置太容易挂底了，亮片又挂掉一个。现在雾没散没口啊，甩了几10杆都没口，再等等吧，要等这个雾散了。货那个标点啊，妈的太挂了，又挂掉我一个铁板，好多铁板都没了。现在只有一个10克的了，还有个7克的，15克都没有了。现在用的是10克铁板。到这边来甩一下，看，换了一个标点。这个标点没那么容易挂底，那里很容易挂底。现在准备换一个这个冰丝虾，现在网上很火啊，我也买了几个，看效果怎么样啊？我也是第一次用，现在网上这个好像很火啊，看这种效果怎么样？试下这个，它是用这个辅助器的，这个辅助。抛出去，手都动麻木了，就这样子了，这样子抛头，看效果如何？哇塞，跳水哦！就这样，现在换了个冰丝虾。让它沉底，没有口，再抛第2杆，第2杆就连饵都飞了。哎呀，还是换别的。这个先不用了。没吃早餐的，喝个8宝粥，再等一下，刚刚出了太阳了。问题是铁板也没有了，现在就用个7克的。今天估计要打龟了。
上货了，上货了！哇塞，一直没上货，什么鱼？红尾。红尾。终于来口了啊！一直没口，大中午了。不大啊，1斤左右。12点钟了，已经12点多了啊，12点半了，一直没口。刚刚上来条，继续再钓一下看看。铁板又挂了，没铁板了，最后个亮片了。最后一块铁板被我挂完了，没铁板了。挂个亮片试一下，没口就回家了啊，也没打龟，上了一条吧。树干回家，没口，主要是那个铁板也没有了，挂完喽。刚刚到家，今天就上了这条啊。他应该送小孩去了，读书去了。现在1点多钟了啊，赶快去山里做事去。今天一天时间就上了一条，现在准备去做事去了，衣服换好。老婆送小孩没回来，先去做事去了。不去做事，今天雨也没上的哟。天气好啊，上山。小安啦，你在哪里啊？这里狗台啊。今天值得表扬哦！你几点钟回来的？老实说。1点多。你是不是刚刚回来？1点多。你1点多回来的吗？是啊。你看到鱼了没有？就是那个桶里那一条啊。你就钓一条鱼啊？天不亮就去了？哪天不亮？7点钟。那个时候天亮了吗？7点多天亮了，怎么不天亮？快8点钟了。你这给我的吗？是的嘞。我铁板都挂完了。干什么？你就是去拜的你。一条鱼挂掉那么多铁板。今天没挂，挂了几个。我还表扬你，我表扬你个屁了，还表扬你，还说过来了就到山里来找你，我以为你回来的很早哎。早啊？找个屁！你明天要就去？为什么不去啊？明天变天了。你干嘛？你现在就那么一条鱼，你又想着出去，我就烤死你！要变天了哦，明天再1天，后天就要下雨了。明天的口肯定很好。其实我今天晚上都想去。你干脆到河边去睡着。今天晚上应该好，下午好热，你看是吧？回来赶快来山里做事。昨天就已经上面那个梯已经搞完了。我搞了2个半梯啊！放屁！这不下面不是搞了吗？你下面搞了吗？啊！下面2个梯都搞完了。啊！下面那个梯本来就没有。有。都丢到款下面去了。好。哎，那个客船靠了没有？靠了一下。靠了一下。啊？怎么了？没怎么。哎，我们家没有谁来的，他靠来干嘛？没干嘛，应该有点事吧。
回家。柴已经搞完了，果园这边。你手拿了什么东西啊？啊？你手拿了什么东西啊？吃的。你又要搬床，给你搭了什么东西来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莲，他钓了2条鱼，有卖我啊？就不得了了，买起好多钓鱼钩。哦，有卖个好多钱呐？铁板。有卖个好多钱呐？妈妈在问你呢，我刚刚妈妈在问你，不是我在问你。卖个好多钱呐2块钱一个，合计20块钱。这20块钱，骗子肯定是。 20块钱。我卖200块钱不？2块钱一盒啊？2块钱一盒啊？2块钱一个啊，哥。只有一个啊？我看一下，这个东西2块钱一个。我打开嘞。但是他怎么都给我带的，都带彩色的。你没有说叫他带什么的，2块钱一个的东西，你觉得有什么好东西吗？你们全部给我带彩色的。你有没有讲清啊？我一样给我带2个，叫他。这红色的有红色的鱼吗？啊？这格里有红色的鱼吗？有啊，红色的鱼啊。这是粉红色的。这个又不贵，2块钱一个。金丝鲤鱼啊有。你买了10个啊？20块钱啊？这种饵能钓得到鱼吗？我就是用这种钓的啊。那以后就买2块钱的饵啊。不要买贵的。好。贵的划不来。挂走一个就不得了，又10几块，以前你买那么贵。是啊。以后就买这种2块的。我铁板都挂完了，今天带课程带了10个过来，因为我在网上买的还没到。你又在网上也买啦？我还修房子，我看修个屁！你这样子花钱大手大脚的，我看怎么修房子，怎么修得起？明天继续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了，拜拜。